师傅，你要弄什么的？我来找你了，找你来，我把这个给我拽下来。哦，你要把这个筒子然后拽出来的？对对对。这样拽也拽不动了，有弹簧。我找一个撞锤上个它的筒上，看能拉出来不？上压力机给压住，带出来吧。好嘞，就这样意思是吧？厉害。下一个。哎，没压住啊！你这多紧，你这个都交给你了。啊，感谢感谢。收入20。今天给客户换这个50铲车的铲件，客户买的2块弹簧板，干个这边上，开干。画好线了，等离子切割。弹簧板是弯的，压力机把它压直，气还好，烤一下。焊好了，这是弹簧板做的铲件，太费事了都。先是火烤直，再将焊，中间就有一个接缝，可不容易。收入400。那什么是吧？那个天花板黑了，动是吧？换了你。算了，我看什么黑了哈。哦，这是帮这有口子哈。行，我找好想法给焊上，再给加固一下子哈。好。气线子缠上哈，别给脱开气线子。先把这个气排干净点，这气线子不好开。开始焊接。裂缝焊完了，再搁这个上面加过一个钢筋，它就不容易坏。焊完了，收入30。今晚加班给取个电机上螺丝，换了好几根。这铜线呢不好搞，找那个干布盖起来，挡火，开始焊。电扇接起来，接高之后使敲锤，慢慢敲，慢慢震，拆不掉，这火轰上了。好，动了。下来一根，这边个还一根，电还得接起来。很轻松出来了吗？拧出来了，收入30。